我以前有一段时间在花莲那个，在花莲还有很多书局的年代哈，还有三个书局的年代，我常常去跑书局哈。那跑书局做什么？我会常常去翻一些，我们那时候都翻一些科技类的书了，然后偶尔会翻一些商周、商业周刊、远见杂志，然后我都会直接。因为不想买哈，那个一个人赚钱很辛苦，要养全家哈，所以我们拉低了那个全国的家庭收入水平哈，那所以我们就会去书局，然后去翻书，去站在那边看，看个半个小时、一个小时，然后那时候就会去摘要重点。那我的方法就是，我看到重要的页面，我就会直接用手机拍一下。好，他当然不能一直拍了哈，就重点拍一下。所以我常最常拍的其实是那本书的书目啊，就是目录的地方。好，那拍完回去之后，我会然后我在当场就稍微看了一下文章，就去理解。好，理解回去之后，我就会把那个拍下来的地方稍微摘要一下。好，那现在因为这个书局关的差不多了哈，那所以我就会在网络上哈，这个有网络是最好的哈。网络上有很多人在，很多的 YouTuber 他会分享读书心得，就是一些专门的一些读书心得的 YouTuber 哈。那其实你就去看，比如说，这个还蛮棒的哈。各位到你的 Google 去哈。啊，你直接搜寻 You。搜寻读书心得，那你会找到一些人专门在分享读书心得，比如说这个艾尔文，还有一些什么什么思维咖啡之类的哈，那你就可以点进去看。那这些 YouTuber 哈很棒哈，他们把那个读完一本书的精华。好，它的重点跟摘要跟各位做分享，那甚至会加入一些他的心得感想。好，那所以我有时候会直接看这个 YouTuber 的分享，那我直接做旁边做心智图，就把他的重点给抓起来。因为你不会，你没有办法每次都去为，回想到某一件事，你想要再回忆一下重点的时候，我希望有一张心智图，我一看我就知道我要看的那个点。而不是要去抓，去找那个影片，它讲到哪里，在哪个地方，去翻书，重新翻在哪个地方，所以用心智图是最快的，那所以以前呢，以前我们都很鼓励大家阅读嘛，因为阅读是最容易，最方便、最简单获得智慧的方法，因为那个作者穷极一生的功力，就写了那一本书，那你只要花那个几百块的钱，就把他的书买来，然后可能花一两个小时把它看完，你就可以获得作者的智慧。好，那现在因为有网络的关系，有 YouTube 的关系，那好，那个如果你是直接用 Google 也可以的哈，直接 Google 上面直接打读书心得，然后呢，这边就会有个影片的分类，你直接点影片的分类也可以。那甚至你要想要了解哪一本书的内容。好，比如说《穷爸爸》《富爸爸》，你就直接去搜寻哈，然后也是直接点一下影片的内容，然后这边就会有一堆人分享他的读书心得，所以难怪书局会倒掉，因为大家都在网络上看书摘了哈。好，那所以重点是你怎么去把它摘出来，摘出来之后就会变成是你的东西哈。所以，请各位找一个小小的你想了解的东西，你想学习的一个知识点，去 Google 一下文章，然后用刚刚讲的方式，把它的重点给摘一下，稍微摘录一下，变成一张心智图，先做摘要。那摘要的过程中呢，你会发现它的分类可能。会需要增加或者需要调整，
好，那就请各位把它稍作一下整理。好，这个部分我想先给各位15分钟够吗？好，15分钟，我们给各位15分钟做一张简单的心智图练习。